就是因为在佛学里面，它不是现在有什么大乘和小乘，大乘就是说是众生而已，小乘就是只要修自己。那实际上，那么如果是按照这样讲的话，大乘小乘实际上都是一层嘛，都是一回事嘛。哦，不是，小乘有小乘，小乘不是说修自己，小乘虽然说是，它是说小乘的船小，装不下太多众生，只能装自己，因为小乘以净灭为乐嘛，修次才把这离情趣以净灭为乐。那如果说你以他那个最后，他就住在净灭定中不出来了，他这是净灭为乐嘛，有一个乐境，他小乘是有境界的，但那不是最高证，没有证得佛的果位嘛，他叫阿罗汉，为什么不叫佛呢？哎，所以阿罗汉他也是个方法，就是说他如果不去行菩萨道的人，他也可以证得阿罗汉，他就是光自己修禅定的话，那不是走他的法门不一样，他有方法的，他法门对有些众生来说，他只适合先从小乘开始，哎，因为他发不起那种利他之心，哎，然后自己，那么他从小乘开始，一直到了证四果阿罗汉的时候，慈悲心就会开始升起。因为他很多疑惑就会再接着就会进入菩萨道，他不是说佛去传播小乘佛法，并不是让阿罗汉们停留在小乘果位的，是鼓励他们，因为他们一下子发现修大乘了，小姐发不起来，哎，那么讲苦啊，讲这些，那么说你们想不想离苦得乐？他们说愿意啊，哎，因为印度当时很苦嘛，就是一些弟子，那他们说哦是众生苦，那么我们想从轮回中解脱。那么从轮回解脱就要修四禅吧，然后住在说，他说以净灭为乐，因为苦嘛，就是轮回苦嘛，那么我们住在净灭中不出来不轮回，那就是乐嘛，他要从苦求乐嘛，但这不是佛的本意啊，佛是告诉先把他们引进门，在这儿先歇一下，告诉他们在这儿待着，你证到四果了，你马上就应该发普度众生的愿了，你马上就开始接着大乘修，这只是小学毕业而已，有些众生直接可以进入大乘道，就不需要走小乘。不管你是从哪个道开始修，就一定要先发菩提心，就觉得这是一个种子嘛。对。如果种子都种的就是，你种了一棵草，那肯定长不出一棵树来。是的，菩提心很重要，就是说你想不想成佛，你想不想成就无上正德？只要你如果不想成佛，你修个什么菩萨道？如果你都不想成佛，你只是说我是游戏的，我是想在佛学里边觉得好玩玩玩的，那我给你讲个什么空性正见啊？你还是有我的，你想让自我更快乐更平静一点，你只是说在佛学里边我玩得更开心一点，那你来世玩的你就不需要修什么布施啊持戒忍辱这些，你不自在嘛，你修那要放下一些东西，那如果你没想成就无上正德这些，没有了解轮回的苦，你根本就不想解脱，你只是想这一辈子活得怎么样，或者我活的年龄更大一些，长生不老。那么这个佛学里边把这个佛会说，它叫乐小法则，就是我只是长寿一点，身体健康一点，更开心一点，更快乐一点。那这个他就是把他的注意力放在这一辈子的基础，他根本就没有想着我还有生生世世要解脱的，或者是我要成佛，他没有发起这种大念的话，他不需要学空性正见，他也做不了，你学了他也白学，只是作为一个炫耀自己看我又会懂了些什么，然后炫耀自己的一个手段，那种学佛就毫无意义了。那还是菩提心还是要肯定要一开始就要，你要发心成就无上正等这种，你最起码你要这个志愿，我是成佛的来，老师我是来成佛的，我不是想这辈子活得怎么样怎么样的。发了心以后，我感觉就是、有些知见你才能接受，否则有些东西，你就说你今天来，假如说举个例子，你今天来我这儿说待一天。我就不可能把公司的规章制度全给你讲一遍吧，因为你待一天是玩的，是吧？你是玩的，我会说，哎呀，你来喝点茶，吃点好吃的，玩一下啊，开开心心的。你想去哪去哪玩，我也不会说不行，三个小时坐在坐垫上，两个小时坐在这儿，三个小时，他不可能这样子束缚你，是吧？他就因为这样束缚，它是一个长时间的修正，是个规律。那他就佛学的很多戒律啊什么，你要是不准备成无上正等这些，就不可能受戒了。就不可能跟你讲那些嘛，是吧？我就是感觉做了你也不可能接受。那我自己感觉就是发现，我感觉有的时候感觉自己碰到的这种障碍挫折，有的时候会觉得蛮多的，就是感觉。你着想吗？着想那肯定很多。新菩萨道如果着想死定了，那我们身心障多还是？
对，生生世世做了很多事。即使说你的拜佛真的起作用了，那么如果在消这些业的时候，也会呈现出不顺的东西。但是他一般会大事化小，小事化了，就是说他会用很轻微的一些不顺就了你很多的大的结束。这已经帮助很大了，其实。有时候，如果你这一生极生想成佛，你知道你生生世世的业报会在这一生完吗？你很多事的东西不可能堆在这一世要解决，你来了不怕，所以要有空性正见嘛，是吧？你要对，但是我有的时候还是有点怕的，毕竟我们还是在这个生活的。你都是无我的，你怕什么？开始肯定有成圣嘛，有觉圣嘛。你说是无我的，但是我在那儿嘛，是吧？你一下子达不到，但是要有空性正见指导，不断的有空性正见的，我是希望的，事情也是希望的，那个众生也是希望的，所有的磨难是磨难的觉受是假的。有时候你不觉得吗？有的人，假如你很喜欢吃这个东西。那你吃上你觉得是种享受，有一个人一吃这东西就过敏，而且很恐惧这个东西，他吃上他就是种痛苦。所以这个东西好不好是一种觉受来，你认为好他认为不好，是不是？所以这个受是个虚幻的，很多问题是你认为他是那样的，然后着了相以后你生起了烦恼，觉得很苦，在别人眼里不值一提，轻如鸿毛，别人说你这件事也烦，你烦什么？但他遇到了他更烦，因为他碰到了，他没有从他不是他的缘，他的缘，他觉得你那个就不是，因为你是你的缘，知道吗？哎，所以这些东西就是说你要，但是佛说这个受是虚妄的，并不是那件事什么缘来了，但是你这个认知个受是虚妄的，来了没关系，但是坐在那儿把它就是从认知上先空掉，不要认为它是实有的，不要先下个定义说哎呀我好苦啊。有的时候就是明明知道哈，但是有的时候还是会生起很多觉受嘛，就是从这个里面。觉受是有的，谁也有，哎，那是烦恼。觉受是虚幻的，觉受是虚幻的，不断的这样告诉自己，然后安住在那儿，如如不动，不要被觉受卷进去，卷得起，哎。因为老师你在视频里也讲了，对，但是如果是你实在在觉受里边解决权，那就持诵佛号啊，听梵呗，要有很多方法把它化解了，转移注意力啊，用一些方法嘛，小法门嘛。你放不下觉受。Thank you.